大家好，我是冯老师刀锋孙哥炮，给你介绍美酒美食的，我们啤酒爱好者有福了。今天我们来试一下这个长乐野的这款 IPA 啊，叫黑加青豆 IPA。 这款酒有点特殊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款酒呢是长乐野的酒，但是这款酒它加了东西了，所以说呢我们就从这儿看的话呢，你看它加了什么呢？ Japanese wild bread mandarin orange， 叫 Fukuri Mikan。 Fukuri Mikan 就是大概意思是说日本那种野生的一种橘子之类的，就加了这个，所以它味道不太一样。所以他说呢，这个酒呢有一种这种 a great amount of malted unami， 一种鲜味 unami 这种味道。所以说这是一款蛮特殊的酒啊，加上这 fruity citrus flavor， 一种柑橘的这种清新的味道。所以说这款酒是蛮特殊的啊，我也是第一次喝到日本野橘子酒，日本野橘子的啤酒啊，是。很明显就能感到这个跟这个欧洲的这款酒比的话，就能感到这个有一种柑橘的那种清香，